妈，我不敢了。不要了。这是我先。我们老大想吃，你有意见？看怎么看？妈，我不敢了。没想到笑饭也有今天。不是吧？芭比Q了。谢谢你啊，夏天。你怎么会跟他？ 糟了，你的鞋子！哎，你知不知道现在是午休时间？等一下，敢教训我，你胆子不行！原来是你！这个要是发出去，这给你。你不用陪我啊，这鞋可不便宜。你收下吧，要不是你，那天我就 GG 了。啊！怪体育课要开始了，糟了，我运动服忘带了。 哎，老大，那不是你的运动服吗？哎，你运动服借我。不借。威胁我还想脱单，做梦。啊，现在食堂肯定很多人。你给我俩去打个饭。好啊。 现在都这么自觉了吗？以后在学校就拜托你啦，我的大靠山。什么什么靠山啊？就是那个教官。雨桐。夏天。大嫂。你们乱叫什么？你真的跟叶琪在一起了吗？哎，你快跟他们解释一下，我们不是。我为什么要解释啊？你不说我就把。宝贝，见过家长的事。 我们自己知道就好了。最近关于我跟雨桐恋爱的事，跟大家澄清一下，这不是谣言。不好意思，我来晚。不是吧？这也能摔倒？他出场方式够特别啊！今天留给你最大的印象是什么？ 不好意思，我来晚。哇，怎么连妆都不化就出来了？又闪，可能以为自己天生丽质吧。你是故意来丢我脸的吧？是时候在恋爱中的敏感自卑。怎么了？哦，没什么。哇，你看到妹子不错啊。你们看什么看啊？不想被看就别穿那么短了。你干嘛？没有，你分明就是在偷拍。我没有，别瞎说。 你还有理了？要不是你穿这么短的裙子，也不会被拍呀。是习惯性认为自己有罪。他家条件不好，你们一家庭婚，我怕会是个无底洞啊。你工作一般，还有个在读书的弟弟，这条件也太差了。结婚呢，也不是不可以，这婚后呀，马上辞职，准备备孕。 哎，我妈说的对。是谁的自己不配拥有幸福？你们来了，等很久了吧？你们在一起也挺久了吧？打算什么时候结婚呀？我蛮早的，我去趟洗手间。他的计划里应该没有我的位置吧？哎，那边有人求婚。亲爱的，谢谢你一直以来的陪伴，嫁给我好吗？不知道我什么时候才能被求婚，这是给你的，你看那边。 雨桐，我知道你一直想挽回你，而你也是我唯一想娶的女人。但真正爱你的人，就算全世界都反对，他也会义无反顾的走向你，不会让你孤立无援。当街来个夫妻对拜也不是不可以。喂喂喂，说完爱可扯。摔痛了没有？谁叫你们刚刚嘲笑我宝贝？欺负我可以，欺负他不行。 他会无条件的维护你。马上跟他道歉，不然我跟你没完。什么啊？算了吧，是我自己。你是受害者，不用感到抱歉。你记住，在我这里，你永远可以穿衣自由。他也会排除万难，坚定的站在你身边。妈，原生家庭不是他能决定的，他需要被公平对待，他有资格，也有权利得到幸福。你咋就不听？
因为我爱他，然后告诉你，你是他的唯一。多少天长地久，有机会细水长流，我们是对方特别的人。这枚是第二钻戒，男士一生只能定制一枚，代表我夏天对苏雨桐的真心，代表我愿意照顾你一辈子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错的人会消耗你，对的人会治愈你，世间皆苦，但天爱和例外才是救赎。什么？你给我定了一日男友陪我看音乐节？手机放你了，好好享受吧。算了，不用白不用。你到了吗？我是你的雇主苏雨桐。虽然长得还不错，但是迟到十分钟扣钱。只要不扣钱，做什么都可以。我渴了，给我买水去。我饿了，给我买吃的去。哇，我最爱的歌手哎！哎呀，好热！敢动我，扣钱！你想什么呀？彤，我刚给你发错号码了，没有爽约了。都快决赛了，还有心思去音乐节？你到了吗？我是你的雇主苏雨桐。来了。我也不为难你，明天换你当我一日女友。嗯，我还是比较想喝可乐。给。我又不想喝可乐了，还是冰淇淋比较爽。你就是故意的，小气鬼夏天。你说什么？没。再过几天是总决赛了，你要是不想干就趁早退队。怎么啦？小天，我听妈劝，玩游戏是没出路的，还是踏踏实实学个好专业。陪我玩一把。苏雨桐，你也太菜了吧！你留你上啊。赢了赢了，有我在你绝对不会输。过几天决赛，不知道有哪些电竞选手会脱颖而出呢？如果得了冠军就会当职业选手吧。这行就是吃青春饭，不好混。热爱可以岁月漫长，能有个为之奋斗的目标就应该去努力呀。下周和平精英总决赛要不要一起去？好啊。你走吧。总有些惊奇的机遇，比方说当我不容低头的眼睛。哦，总决赛时间快到了，那我去买瓶水。都开始了啊，现在怎么不见了？哎，快看，那就是这次比赛的黑马夏天。是他。你们赢了冠军。夏天，恭喜你了。哦，还是头次见买花送给自己的。花是送给你的。还免费送一个男朋友。